比如一个礼拜我现在是2次门诊，但是我基本上都是看一个呼吸系统的啊。那这么多家长呢，他会有在就是说临床的接触中呢，他会有自己的一些治疗上面的叫做说自己的主张或者是自己的观点吧。啊，很多家长呢，不管什么30、21咳嗽了，那他就马上是给一些消炎药啊。所谓的消炎药的我们临床上面就是抗生素了啊，就是很多家长都懂得什么头孢类啊、青霉素类啊，他就自己会给他吃，或者到外面药店买啊。一个就是存在这个的误区，就很多以为就是用了这些抗感染的，他说常说的就是一些消炎药啊，他认为是用了这些的话呢，就会使到他咳嗽好转。那当然呢，有一部分可能会好转，因为咳嗽我刚才说的有一部分就是感染性咳嗽，但是这个呢临床上面是少部分的啊，大部分呢都可能是一个非感染性的或者是非细菌感染性的咳嗽，那这是一个误区。第二个误区的话呢，就是很多家长是一咳嗽就要马上止咳。其实呢，咳嗽呢是本身的机体的一个正常的反应。所谓咳嗽呢，它可以把一些就是说吸入的异物啊，或者机体产生的一些有害的分泌物啊，它通过一个生理的反射把它咳出来、吐出来啊，这是一个对机体的一个保护性的一个反射。那当然了，过强的这个反射，那是有害的。那家长来说呢，就是说不要说自己盲目的，一定要一小小的咳，可能是对机体是有益的，那他也一定要用抗生素啊，或者用一些止咳药，那是不对。